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拆一个粉色，是一个炫彩刀糖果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小蛋仔棒棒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大长蛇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风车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车钥匙糖。奶酪棒。螃蟹煎蛋。先把螃蟹放进去，然后放上这个跳跳糖，给它煎一下。